燕燕今天成明星了。燕燕好了没有？我们走吧。大志，去那电台啊，今天燕燕来个剧本拍摄，去不去？得正好去玩一玩嘛，把小孩也带着。一起啊？啊，反正今天就当做放假一天吧，走吧，一起啊。行吧。你回走吧，借个车，不然的话那么远，打车划不来。好。那走吧，燕燕，走吧。我收拾好了。冰冰，我吃饭了。嗯，好帅。到了，你看。非物质文化遗产园应该在里面取景。我们是不是来看看啊？带个旅游挺好的。新哥正在买票，今天跟着燕燕享受一下特权，不用买票，走吧。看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脸谱吧，中国文化脸谱，你看。哇，好多色的。今天包场啊，古建筑。今天带你来见识一下。走一走，星哥。我把那个玻璃碎了，如果破裂的话，咬着就失败了吧。恐高啊！有恐高病就是看医生吧。不去不去哦，我想想我还恐高，不去算了。走吧走吧。你看，刚刚小妹妹也不干。这里风景好啊，拍个照。耶！这啥东西？你猜一猜。小镇上吃一点东西，你也饿了吧？看那味道还可以啊，还行啊。有没有喝睡着了？吃的真好吃。你也从来没有在这马路上吃过饭吧？我以为是流浪呢。流浪，背一下。看起来确有此意呀，不说他了。耶，还是聊聊。会的，滚瓜烂熟了，还在读。对了。换衣服去吧，还配了一个布鞋。好了，结束吧。他练起武功了，好听。也开始化妆了，有点小女生了，慢点。哥哥帅不帅？帅。准备开始拍摄了。是我们中国光明的未来。小月终于录完了，小七亮哥天黑也不容易啊。我们赶紧回家吧。好，我期待你的表现啊。对，老板睡着了。是的，今天一天也挺累的。